们现在来测量一下，昨天被我们拆掉这个框，它的尺寸是多少？1.1米，1.1米，高度1.1米，宽呢是1.7米，1.8米耶，长要1.8米。 1.8米，里面那个就要窄一点。这个用1米就够了。1米的。这边的长度是一样的，1.8米就够了。好，这就是我们的亚克力板。这个宽度好像不够啊，窄了一点。这个才95公分。95公分。对。完了，不够啊，根本不够。这个只有这么一点，够不够？不够啊。我们有2个房间，有4个。高度不够。只有这么一点。而且用木板吧。怎么样？木板它的光照条件就差了许多，但是好像也只能用那个木板了。对，这个也不够啊，而且。思虑再三，我们还是决定像原先一样，用木板给它裁成一样的高度，采光差点就差点吧。我们就直接去弄木板来钉上去。这个主要是它不够宽也不够长，而且这么一点我们花了100多块钱。这个好贵的。对，给它留着吧，以后要是有什么用就用来做其他的。那么一小点不够。我们刚才在屋里面，就是我们堆放木材的地方看了一下，我们的那些木板大小不一，厚度不一，而且上面还有很多污渍，那种黑黢黢的，需要打磨，实在是太麻烦了。上面用来钉那块地方的话，还是去街上买那种新的木材比较好。我们现在就去街上看一下，有没有找那种合适的来给它钉上。对，我也是这么觉得的。新的木板的话，它的颜色也是统一的，色调也是统一的，我们直接用来给它切成尺寸一样的就可以了，是不是？对。我们现在就上街去那些木材厂找一下有没有合适的这种木料来钉我们的那个封面。我觉得可以用那个放瓦片的鸽子板。怎么样？那个也可以，那个。对，因为它的厚度也不是很厚。一般那种鸽子板在那种木材加工厂都有。走，我们去看看。说走就走。像这种卖琉璃瓦的地方，它就有那种鸽子板板，我们去问一下，那种木方全部都有。这里就是这种可以。你条子的行吗？条子要便宜些。来到了这个大型的木材厂，我的天呐！刚刚那个太长了，而且它没有锯子，所以我们的车拉不到。大家看，好像那个光头强伐木的地方，这些全部都是松木。大家看，就是找不到老板呀，老板不知道去哪里了，这里面都没人。没有老板，找不到老板。走吧，我们去下一家看看。刚才我们问那个，他是
9块钱一张，一张有3米，就相当于是3块钱1米。天哪，这木材这么贵吗？3块钱1米，那种盖琉璃瓦的板，太贵了。换了一个木材厂，我们到这里来看看有没有我们想要的。我们拿这种，它这里可以直接给我们切割，我们就叫它给我们切割成我们想要的长度，直接拉回去就可以了。直接这里给我们切好。你这干嘛呢？我用来封东西。一点点没事。这个我们的车就可以装下了。就可以用我们的小车给拉走了。装车，装车。OK， 装完了。这些够没有啊？应该够吧。切短了，一共有60张。